心撕碎，交往的脚步不醉不归，朦胧的细雨，朦胧的美，就再来一杯。爱上你从来就不曾后悔，离开你是否是宿命的罪，刺鼻的酒味我浑身欲裂，撕拉着我的眼泪，我怎么哭得如此狼狈，是否我对你还有些依恋，一到了尽头无法再回头，我不是全都想过，我怎么哭得如此狼狈，是否我还期待你的出现，无法再相信，相信我自己肤浅而荒诞，却再也没有
包音乐。新年快乐，欧巴啦！哎，现在初五，大年初五对吧？500，500，迎财神，迎财神，哎，五百拿来。最近赚最多的，有没有问俊麟老师？什么俊麟老师？500要叫俊麟，吓我一跳。讲说是谁呀？他姓陈吧，对不对？五啦，500不是五啊，他姓白，姓白，他姓吴，白他姓吴了。各位不要大过年的搞这样子啊！不是刚唱歌，不是只有我，对不对？对，刚刚有乔颖，他先去赚红包钱的。对，他去赚红包钱，羡慕，所以把你丢下。你们今天的服装实在是符合到有台到，对不对？你给我豹纹，我找了一个豹纹。哎，其实今年好像流行豹纹哦。对，今年。哎，其实你的服装很骚包哎。对啊，这个是周杰伦的牌子。哦，我是被那个被店员勒索的。被不能这样讲，太软了。所以我觉得这外套有写你名字哎。我觉得就是你的外套，上面就写陈曦。所以我买下来。然后你这个裙子也是很 local 哎。先不要。它背面应该有。背面没有了，背面就是黑的。它背面就黑的。它背面比较西装外套。只有手的背面有而已。对，只有这里有。但你们刚刚有看到乔颖的装扮吗？非常好，他实在用心，很好。他说他头发我用的，头发我用的，为了500的主曲去买的。对，而且我跟你讲，他在上礼拜节目前，我们开始录前一个礼拜，他就开始在思考他要穿什么。而且他说他要去烫发，他真的好认真，他超认真。他说一直滑，一直滑淘宝，然后去买哪买。据我的理解，他是500的粉丝，对，他非常非常爱，而且他想要唱500的歌已经想很久了。终于给他这个，终于给他唱到了。而且刚刚在彩排的时候，冠霖比较少听500的歌。嗯，冠霖说：“哎，那个是什么？咪瑞咪？”他说：“咪咪咪瑞咪咪呀！”哎，还直接跟他讲怎么弹哦。他刚刚 solo 怎么弹？对，然后我在问说：“哎，速度多快？”然后乔颖就这样77。没有，还是少走的。他真的是500粉丝，他铁粉，代表他。听他的歌，你只要弹一个音，他就知道500哪一首。对，真的是猛瓜烂熟，真的是蛮猛的。但问题是，身为一个玩音乐的人，不听500这件事是荒唐。其实没有，也不是不听500，是因为他那个有些旋律的地方会突然忘记，就是没有练习就没有练习，就其实不用解释这么多。他练不够熟。不过讲认真，冠霖今天很帅，他拿了一个那个电吉他，对，他为了这首歌拿来的。没有，他气势。因为我跟他讨论，我说我的歌想要电吉他，那500的歌也会用到，也电吉他。我说那干脆就用电吉他，我直接带音箱来。政委老师直接提的那个扛音箱直接扛上来，好感人哦。对，音箱拿出来转一圈，我跟你说，就这样，没有，对，什么都拿出来，就是大年初五，我们就是能拿最精彩的就都拿出来，节目就是这么精彩，就是全部都搬出来啦。下次我整个录音室都带来了，那先看那天什么节日，好不好？我们播出那一天，如果除夕夜晚上，你就录音室给我搬过来，录音室不用讲，我们摄影机搬到录音室，可以，这样也蛮大费周章的，其实好。我们的歌唱比赛快接近了，没错，哦，对，剩两个礼拜，好，对，在2月23号到2月24号，我们也在准备了，对啊，我们组织群有一个小小的大表演，小小的大表演，为什么说小小的那么奇怪？很奇怪吗？因为这样小小的大表演的原因是我们表演时间是短的，可是我们人数众多，没错，所以那个歌舞青春啊，歌舞青春，我们其实排了一场歌舞剧，大家等一下就看那个《霸王别姬》啊，整个京剧在作秀，是不是？好啦，对，没有啦，所以。比赛选手们在准备，我们也在准备。对，所以如果你们想要看看我们大家一起合作的一个大表演的话，一定要来现场，是开放观众可以进来。对，可以看到冠霖老师本人。对吗？还好。希望有人就是远程来看，会特意来看你。对，那我可能会愿意请他吃个饭。你到处请人家吃饭。你刚刚一讲可以带冠霖老师本人的时候，你旁边两位讲。我会叫我的亲朋好友去啦，然后说特地看你，就请他们吃饭，就顺便请他们打包一份。你不要塞太多，到时候我请个板多，板多400人都来看冠霖。哇塞，说到做到，真的是说到做到，说到做到。欢迎苏
受学生朋友来报名参加比赛了，奖金很多，而且我们比赛非常非常用心，大家一定要来玩一下。哦，我们那天还有请很多贵宾跟重金，请到一些评审，而且重点是有得名的来宾啊，参赛者还可以上节冠霖老师。哇，更近更近距离看冠霖老师啦。会有机会成为我们节目的来宾啊，换我们来访问他们，开心啊！而且还有一个东西，曾经来过我们节目的来宾，对，大的、小的、中的，也有可能都会在当天出现。对，神秘嘉宾一下，神秘嘉宾大杂烩，你们可以猜猜看有谁？不知道要猜谁的话，就请去看 YouTube 看前面的每一集，这样。五月天，对。五月天有来过吗？冠霖老师，你自己先自罚一个好不好？我可以从第一集开始看，从认真当兵讲。你可以说涂会员，对不对？对，那个平台的那个啊，涂老师真的是，对，大过年不要这样子气人家，那个火气一直上来的。来者，我大过年今天脾气这么差，真的是哦，你是不是有跟人家稍微打一下，然后有输钱，然后过年有输钱，我只输是你。说到输钱跟脾气差，我们这礼拜其实是有一个主题的。哦，什么主题？今天是这个团体女团，甘苦团。等一下，你跟我什么关系啊？怎么转过来的？他每次他要脾气差跟那个过年，然后转到女团甘苦团，你怎么转过来？这个是硬到不能再硬，完全毫无关联性。我怕大家无聊。他要讲一个 key point 的时候，他就会先卡住，他就。我刚看的是这个，我在多练习好不好？对，你可以顺便修一下你的板板那样。不要，好，不要，我们不要这样刁难晨曦，至少他有转嘛。他想要教我们，他在教你，他在教你主持啊！你现在听明白了？是冠霖老师，谢谢。主持是我，女团的甘苦谈。对，今天主题，因为我们先卖一个小小的关子，卖关子，卖一下。今天我们第二 part 的时候请来了。国际级的来宾，真的很厉害，很赞，真的很赞。为什么讲？算是给我们不是搭戏，好险明明就没来，我可以独享。你还可以独享，你们算是给我们男主持人的福利。你也是给我的福利啊！我刚刚你也很喜欢他们，是不是？我刚刚彩排就觉得好香哦。啊，傻眼！你是个痴汉。因为严艺是一个喜欢女生大于男生，他是痴汉。你们回想一下，现在很有味道，你闻一下。好啦好啦，可以了，休息啦，还没来，还没来。你们回想一下，我们很少在第一 part 的时候就在卖这个关子。对对，那代表这个代表隆重的真的是国际级的嘉宾，真的很厉害。但是旭智，他你自己是不是就是也是女团体出身？对，哎呦，我是从团体出身的。当我在看他们这一群，对他们的牌还有他们的资料的时候，我就回想当年这样子，过去的你淡淡的哀伤，是没有多久，没有，不要忆当年好不好？没有，因为女团像女团这个部分，我是从练习生出来的，然后练习生时期呢，我们就是四五十个女生这样，这么多人，很多，而且。在对不起，怎么样？插个话，四五十个是已经确定的成员吧？不是，是练习生，还要筛，是要筛，就是练习生。对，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呢，大家是朋友，也是敌人，竞争对手，竞争对手，因为复杂，要抢可以出来的那个机会是非常非常小，有可能是五十分之五的话就是十分之一啊，对对，要换算一下，十分之五就是可以，对对，要换算一下，这就是一个生死斗哎，对，所以你们就是一个小型社会，可是这个很可怕哦，你在这五十个人里面的时候，你要争脱颖而出，但是呢，你又要跟这些人合作，好难哦。我们又要是合作关系，你一个不小心，人家就说哦，他心机好重哦，你又要不偿失，然后你又要。出众，我觉得这太难了。这其实在我在加入练习生的时候，这么多女生的时候，我其实有一点担心这件事情，因为通常大家第一个印象就会说，哎，女团是不是心机很重？对啊，女生会互斗，因为为了想要出来，私底下会不会就是排挤之类的？对，而且我们其实那时候还在练习生的时候，就有听到一些小故事，嗯，例如说。已经有表演经验的人，他们说，出去的时候啊，商演啊，有些人就会偷偷在那个表演的高跟鞋里面放东西。真的假的？对，我没有听过这种故事，所以就会害怕，你知道，还没进去前会听到这，就是
就是、穿鞋子的时候要注意一下、欸。高跟鞋高跟鞋放东西更高。更高不是？安全放在上面哦。它放在高跟鞋里面，哦、然后就是一些锐利的东西。好可怕哦！对，那你们真的有遇到过吗？就是、会受伤的那种。对，然后可是后来真的自己，我们真的自己组团的时候，其实没有大家想象那么严重。嗯，就是其实，在团体过程中是一个互相学习吧。对，我觉得，而且你要长时间跟这些人相处在一起的时候，你必须去了解他的个性，然后去了解他，然后在这其中迸出一些火花，这才是最重要的。那我问个问题，那所以是他们一个公司，然后他给他可能安排一连串的课程，然后要你们去学这样子。对。然后学完之后，你们就要表演出来，就是会有定期的验收啊，或者是什么考核之类的。然后每一次验收还会筛选的。哦，我们对会筛选，而且因为是女团，嗯，我们那时候有一个大家。你要表演唱歌跳舞，其实对大家来说会比较是一件比较容易，因为你就是喜欢表演，所以你来这个地方嘛。嗯、有一件事情是大家每次在验收前最痛苦的，什么什么什么？体脂肪、哦、那个也要验收、哦，它是列入成绩里面的、哦，要再挤一下，挤一下。好那时候18-20，18-20，女生哦，18-20是及格。哦、那会不会有我及格？我及格，已经放饭时间，然后他们干脆连饭都不吃了。那有，而且很好笑的是，在那个因为体脂肪这种东西，你如果当前一个小时或前两个小时你大量的有氧的话，你测量的当下是会掉，哦、会掉，所以大家就开始猛破。所以只要每次我们那时候很好笑，只要每次看到要验收的、要量体重跟体脂肪的前一个小时、前两个小时，你会看到舞蹈教室是满的，然后每个人就开始笑，开始俯卧撑的俯卧撑，有氧的有氧，然后全部人都飙汗，然后。上体重机的时候，因为我们上体重机的时候，我们是在小房间里面这样子，然后很好笑，进去哦，因为大家都是女生，他们进去哦，身上能没有就是没有，就是尽量能有不要有重量，对，一公克都不要有是最好，拖着拖啊，穿那个哎，表情控制，不是不要走过去，不要想象，不要想画面。为什么是针对我？开玩笑，开玩笑，我只是在提议。对，这是真的。哎，可是。像这样子的话，如果他体重很重，可是他体脂肪很低，怎么办？有这种状况吗？就体重很重，可能就不会选进去。没有，他们量那个应该都有特别，他有那个机器器材，所以其实就是体重跟体脂都要看就对了。对，都会看。你不但体重要轻，你体脂肪还要低。对，然后很多、哦、有时候很多就是因为体脂跟体重没有过。就被刷掉，他那一天可能，他那一次评比可能就会不及格。哦，好辛苦哦。那有机会再回去吗？就是你下一次就会继续努力啊，你就是边缘啊。而且我们那时候是有淘汰制的，有没有败部复活？没有，真的假的？就是会有淘汰制，有保留区跟就是待定区跟就是拜拜，跟你说拜拜，就真的是，他就我，而且我们那时候哦很刺激耶，我们当下验收完毕之后，然后。当下直接公布，今天谁会离开这栋大楼？不是在开玩笑，是真的。哭成一团，哭成一团，真的哭成一团，就是大家就很想要留他，可是因为大家就一起共患难这样子。啊、没关系啊，你们私底下还是可以出去吃饭、啊。对啊，对啊，对啊，对，你们怎么刚才有一点那个？因为我已经是很世故的一个感觉了，是不是？所以就像之前大陆那个节目《创造101》那样的概念。差不多，蛮像，因为我看那节目觉得真实的，其实还蛮血淋淋的，都熬过去了啦，续算成功的案例了，对啊，成功还在努力啦，就是今天就是要表演腹肌给大家看，今天带来的歌曲，今天带来的表演就是站上体重机量，没有，今天带来的歌曲，我跟你讲，我已经4年没有量这个，我会害怕、喔，我已经就是这样子，没有开玩笑，今天要表演的歌曲啦，很少看到续是表演放在后面的。我们今天可以期待一下今天的。今天真的是为了第二段来宾。哎呦，太厉害了！对，这是带来什么好货？好货，好货，好货！回到我的宝座，对，好货去的，你懂，你懂。今天来一个我平常一直都没有尝试过的东西。哎呦，什么东西啊？我其实不太听动漫歌。哎，我看动漫。可是我不太听动漫歌。哎、欸，我、哦、动漫歌对我们男生，没有，我都会跳过，只看剧情。你怎么会跳？是不是
因为要播好多集嘛，我们跳过啊，对不对？只看要进化的，我那个时候看是一定要听到那个片头跟片尾，对啊，而且会跟着唱啊，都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对，而且现在还有些 APP， 它自己帮你跳过那个片头，对，真的吗？很讨厌。然后它底下的字，它会写说帮你跳过片头这样子跳过。然后你们就是为了要看那个片头才看的，是不是？没有，我是不太听动漫歌，所以我今天是来挑战一个动漫的主题。所以你把你以前看过的所有的，对，我看过的，我喜欢的，我把它放进去。哎呦，好期待啊！大家来听一下，来听听。最带来的动漫主题。日の中、水の中、草の中、森の中、土の中、雲の中、のこのスタートの中、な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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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変だけど、必ず受け取ったぜ、ポケモン、ゲットだぜ、イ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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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イ、マサラタウンに、さよならバイバイ、俺はこいつと旅に出る。技で勝ちまくり仲間を増やして次の街へいつもいつでもうまくいくなんて保証はどこにもないけどいつでもいつも本気で生きてるこいつたちがいる思いも負けそうになるけどステージがしないベンチだらけの頼りない翼でもきっと飛べるさ Oh my love We are fighting なりふり構わずファイティングします信じるがままにオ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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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オジャズドマイウェイ Don't forget your past and past and past Go my way Let's keep your one picture what's in past Go my way Don't forget your past and past and past Let's keep your one picture what's in past Go my way ありたけの夢を真的假的？然后海贼王啊，神奇宝贝 ，We are， 还有悠悠白书，哪来的悠悠白书啊？哦，不好意思，没有吗？你在哪？你有没有在听？很显然，当时有在听。我刚刚好失礼哦。而我里面最喜欢的是海贼王。海贼王比较后期的，就是你上一次 cosplay 的那个。哎，对对对对对，鲁夫，对，比较新的卡通，没错。其实很多我还想把它放进去，可是有点难度。例如说像小叮当啊、樱桃小丸子啊，有点难度，有点冲突。你可以弄成下半集啊，上下半，太上下半集，上半集是走热血风的这样，每个都热血。下半集比较萌系一点，比较萌系列的，适合演艺系列。小魔女哆瑞咪，对对对，这个也有，这个也有。拍拍风飞温柔优美，帮我变出一大票美女吧。演艺错了，是帮我抖那吧。再讲一次，再讲一次，给你一个特。要咒语的，再念一次。霹雳卡，噼里啦啦，
波波丽娜、贝贝鲁多给我们很多很多的抖内吧！耶！太萌了！耶耶耶！太萌了！超萌超萌！刚刚那个是什么卡通啊？不知道。小魔女哆瑞咪。啊，小魔女哆瑞咪。里面讲的咒语。它是穿粉红色的那个嘛？它有很多颜色。哎，是吗？对啊，它还有很多角色。那库洛魔法使是同一部吗？不是，不是，不是，那是可鲁。都是魔女吗？不一样。那请问美少女战士是同一类的吗？跟妙丽一样。对男生来说，好像分不太清楚，都是魔法系列，所以跟魔戒也有关系。对，那是骑扫帚。傻眼，乱接一通。今天雨儿选了一首歌，什么歌、啊？我上礼拜唱歌。他没有，他这首歌一丢出来的时候，我心里就来了。为什么？猛的来了。因为这首歌唱了应该快第四次了。在本节目，三次吗？小西嘛，小西传唱率太高了，还有我，真的，三次啦，这首歌的出场率很高，但是我为什么选这一首？为什么？是因为在某一集的节目的时候，我看到线上的观众就是说雨儿可以唱，有一种悲伤嘛，然后我当下就跟他说好。我就唱，所以我这次就特地唱，所以是答应了观众许愿的，对啊，粉丝现在应该是非常的开心，他应该很开心，难得有人跟我点歌，我当然要好好的表现了，哇，期待一下啊，哇，可以期待一下，大家都帮我们点歌吗？就是在底下多多互动，想要听谁唱什么歌，可以在留言跟我们说，就每个都煎熬煎熬，没有没有，他是下一次开始就严屹可以唱有一种悲伤吗？晨曦你可以唱有一种悲伤吗？他想。要听十个版本，有一种悲伤就是每个都唱一遍。去你可以那个 remix， 你可以用 DJ 放，有一种悲伤吗？好感人哦！冠霖可不可以用吉他弹？有一种悲伤演奏曲，有一种不可以 Q 冠霖，因为他会唱出来，他会忍不住唱出来，我就会边弹边唱的这样。哎，今天是谁弹？对不起，我今天那个刚刚在跟那个不是休息室，然后那个冠霖在唱歌，然后唱一唱，然后雨儿就说：“哎，不知道，就是。”唱歌走音的人啊，自己会知道自己走音吗？然后那个冠霖就说会啊，会啊，会知道啊。他说，所以你都知道自己在走音了。就是他挖了个洞给我跳，然后他渐进式的问问题，哎，不好意思，我是真的在问哎，很有礼貌，把他简化版就说，哎，你唱歌会走音。你是简化版，他的问题是，你知道你自己走音吗？对，简化版。那郑伟老师，请问。他就吉他弹错会知道自己弹错吗？100%会知道自己弹错。你为什么不回答我？对不起。好了，今天好像道歉大会。今天我也是冠霖跟陈希谈。哦，今天换你们了。对。好，那我们来听听看雨儿的版本，有一种悲伤。一场。
一程。你是不是谈到情绪来了？我跟你讲，我就跟着你的情绪，我情绪也来。我听你的吉他都快爆了，我直接被那个我们的国泰哥就是音控大哥，他就说，哎、欸，你的那个手不要刷那么大力。对，我感受到收音爆掉了，因为想说哇，鱼儿他整个声音啪这个爆出来，然后我的手也跟着他一起爆出去，然后我就被骂了。多读一点书，控制，你可不可以用比较好一点的形容词？对对对，没有啦，你又不是小学二年级，在那边很抽象，想要夸饰一下，夸饰一下。OK OK， 有人问这首歌好听吗？哇，好好听哦，好浮夸哦，现在观众就会想揍我。笑死了，唱出不一样的感觉，好好吃哦，这种啊，哎、欸、大家烦笑不停哎，好啦不要这样，我们现在准备要进入到我们这一趴游戏，游戏的环境的，完全没有玩过，对，很多新游戏，什么叫做破冰游戏啊？破冰游戏呢？原本的破冰游戏应该是那种像大学生啊，或者是跳什么交际舞那种。这不是破冰游戏吧？那是尴尬的舞，那个不是破冰游戏，就是可能大家第一次见面的时候，然后为了要让大家快速的熟悉、热起来，对，比较快熟一点，然后玩的游戏。但是呢，我们今天大家其实已经不是第一次见面了啦，所以呢，基本上这个游戏也挺适合我们玩的原因，是因为太熟了、我们太了解彼此了。你有没有做过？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有。你在说谎，我都看得出来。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有，好饶舌啊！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可以可以可以。所以呢，今天我们要玩的这个游戏，它叫做"我从来没有"，我从来没有。对，这游戏名字。对，它是游戏名，听不出来吗？我从来没有。我刚刚说这个游戏叫做"我从来没有"，我也从来没有听过啊。是这样子吗？好好玩的。这个游戏我简单。快速的说明一下，好了，来来来来来，这个游戏就是你要说出一个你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好，当你说出来的时候呢，你周围的旁边的所有人，五个参赛者，对，如果你有做过，麻烦请自己软棒打一下，伺候一下自己打一下自己，好 ，OK 吗？好，不是，对，对不起，我们更正一下，如果五个都有做过的话，假如说我说我从来没有做过什么什么什么，你们都有，讲一个。好，例如说这样子，我从来没用过卫生纸之类的。我从来没有吃过榴莲，所以有吃过的人自己举手。就要出来，有吃过的人举手，所以我就一下有没有吃过？我没吃过。要老实哦，老实。所以就是怎么知道我举手 ？OK， 好，有没有发誓？好，晨曦有吃过啊，有我吃过。好，然后如果我现在讲一个是，我从来都没有玩过 DJ 哦啊，你就要打自己。哎，对，因为我有，然后你们都没有。那谁会讲这种东西啊？就是我举例。好，反正就是如果我说的那个你们都没有，我就要打自己，或者不认同也可以，对不对？不认同也可以。所以这个游戏是要冲康级伙伴的，是吗？我们现在是个体，冲康别人啦。现在是个体，六组，六个个体。哦，就像我从来没拍过电影。他就是他做，你不可以这样做。对，就是这样子。你这样拍子，你这样就不会讲到这个了。就是例如说，我从来都没有弹错过吉他。啊，哒哒哒，他就要打哒哒哒哒。我从来都没有在节目上弹错过吉他，他就要打打打打打打打。哦，懂意思哦，很简单哦。好，那为了发誓嘛，对，为了让这个游戏我们进行的真实又顺利，我们要所有人先发誓。那你讲一句，我们讲一句。好，来第三，好可怕哦。好，讲自己名字哦。讲自己名字哦。好，我去，陈星伟。等一下，在玩游戏时，绝对诚实面对，绝对诚实面对，不带任
任何谎言，不带任何谎言，不会说谎，不会说谎。好，那是一样，三下是一样。我觉得我们要加入什么邪教啊？大家看到这段不要转台的，邪教奇怪的节目啊，还没开始完，现在是入会仪式。好，以上。以上还没完，还没结束。哎，挂自己的名字担保，挂自己的名字担保。如果有如果有任何不实，软棒伺候舌头，软棒伺候舌头，不想让人感受吗？好吧，OK， 今天来了，来，我们谁要先？冠霖先好，冠霖先，我们就轮次，我们这样子过去，好。那我软棒就放到，哎，拿着，这是我拿着，对你拿着，所以拿着讲，传用传，哎呦，对，好，那我要开始讲喽，好讲，我从来没有在一个局里面喝超过五罐啤酒，哒，我举手，我真的没有，哎，我有，五罐啤酒一个局，五罐太少了吧，对啊。谁没有？哦，超过没有？你没有吗？别超过，去打！你没有吗？我没有，我真的没有。你没有吗？我不喝酒。哎呦，我酒也没有，我酒量很差。对，田一没有吗？等一下，没有啊，没有啊。哎，我在讲，冠霖好像酒量也不好，不是吗？对，非常的不好。冠霖很少哎。他上次我们去那个，我一罐，我半罐就不行了。天哪，我是红到脚那种。好，换下一个。好，我从来没有拿过摄影机。哎呦，没有吗？真的假的？手机算吗？你的摄影机的定义是什么？摄影机的定义大专业专业啊，专业摄影机，打，我也没拿过，没拿过，没拿过。哈哈哈哈哈！那多才多艺耶。哦，这很难呢。对，不知道想什么。我知道，你先想好。我从来没有弹过 keyboard， 这个也很难哎。我真的没有弹过哦。不是你连这样子的都没有吗？没有的单音。把钢琴拿出来让他弹一下。没有啊，你从小到大都没有。我没有啊，我又不弹过。等一下，哎，我跟你讲一件事，我们每个人都有，但是你要被打。哎，对。哈哈哈！你忘了一次准备自己耶。对，没想到全部都有弹过，笑啊！为什么你们都有弹过？因为我们其他人就只是不会玩一下，但是就玩一下，玩一下，玩一下，对呀。我小时候那是我的玩具，我 keyboard 哎，家里很有钱，钢琴又不算，我说 keyboard 哎，对啊 ，keyboard 就是比较简易版的那种 keyboard， 随便的拿去，傻眼，傻眼，竟然都有。我跟你讲，我接下来要出的这个题目呢，大家都被打吗？这个题目真的大家要老实面对哦。好啊，哎，要讲可以播的吗？他讲可以播的，可以播。好来，口味很重的感觉。我从来没有吃过鼻屎。有吃过的都举手。哎，你从小到大吃过的都举手。非自愿性的算吗？也算啊，吃过的算啊。什么叫非自愿性？每个人都吃过。你没吃过鼻屎？没有没有，我没吃过。我要解释，没吃。好了，我要问你吃。我要解释，我要解释。我们小时候哭的那种痛哭流涕，不是会流一堆？那是鼻涕，那就是说感冒，我的会掺杂鼻屎啊。OK， 好可怕！所以我到底是要打你们，还是打我自己？打你自己啊！好恶哦，我才是正常的吧？你才不正常，小时候就是不正常。小时候例行公事就吃鼻屎。小时候谁不吃鼻屎？对啊，都吃鼻屎长大。真的是非自愿，你是习惯性吧？换口换口，我从来没有发过单曲 EP。如果联名的算吗？联名的算吗？跟别人合作发的不重要啊，反正没有全部都有吧。就是专辑或 EP 有发过就要举手，对不对？对，有挂名字上去的，有挂名字就要算了。挂名字上去算吗？你问你呀，你自己的对不对？不算啦，要有自己的啦，就自己唱，自己唱的啊，有我唱的。团体的算吗 ？Cover 算吗 ？Cover 算吗 ？Cover 不算啊，有 EP 啦。啊，这样我就不用被打，对不对？对，你就要打三个人。耶，这不太好意思，都是老师。快点啊，浪费时间。玩游戏没有在那边。对啊，我玩游戏什么时候放？我换。我从来没有打过麻将。哇，为什么你们都抽这种啊？我真的
手，我不会打、啊。我应该要举手，你要被打对不对？但我没有打过麻将。好赚哦！怎么会有这种人？欸、好赚哦！他一个打四个，轻轻的。好强哦！他打得很精哎。对，是吗？是还要再一下意思吗？冠霖呢？换冠霖，从冠霖开始。好，冠霖加油！再来。我现在要讲、這個，越来越那个，我觉得有点风险，但是我觉得从第二轮开始，这个游戏是要爆出自己的秘密。啊，有对，其实我要拱出别人的秘密，应该是要讲一个很让大家都不讲，大家都快哦，对，快点哦，我们最后一 round 哦。我从来没有养过狗，我养过，我没养过，快点打，不要浪费时间。是有养过的要举。对啊，哦，那我养过。哎、欸，你赚到哎、欸！我刚好没养过。哎、欸，换你，再来，快点啊，快啊，快啊！大，这个有什么好秘密的？来哦，我想一下哦，好。可是我讲这個、哦，我从来没有穿过裙子，这可以吗？不行，不行的、啊哦哦。你这个不行，这个只要有那种宗教啊，男女生啊，那种没办法的，男女不行啊。对，女生那不行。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重来，啊、再一次、啊。好。他想不到，你就先来好了。好，你先好了。等一下，让他想一下。让我想一下。好。他也在想，我在想那个尺度要怎么拿捏。我讲一个跟今天主题有关系的，对。其实不知道，不是不知道讲什么，是不知道怎么讲。那个拿捏的部分，尺度太那个。我从来没有跨赛到裤子上。哎、欸，都有哎、欸，都有，很小的时候有，好棒，这个很棒哎，好会哦，哎哎哎，我是因为我是有一次拉肚子，然后我想到放个屁应该还好，我没有很想这样的 detail， 小学。幼稚园的时候不敢讲，幼稚园语言也不敢讲。我想解释一下吗？啊，不用解释、啊，我就直接毁形象，忍不住这样子。没有，我觉得反正就是这种东西就是人之常情、啊。怎么样？林志玲也是要上厕所啊？可是林志玲会憋住，到厕所再上。他会冷到去厕所。不是因为。因为其实我从小到大从来都没发生过这样子的事情，你不要哭好吗？太好笑，因为我跟郑伟的情况一样。我是得肠胃炎，然后我真的就是觉得说哦肚子不舒服，然后就当我正要走，对，走过去厕所的时候就感人啊！哎呀，所以我的人生的这一个成就就解锁了，本来是没有的。掌声鼓励。哇，你这个问题真的很狠，我真的是你好毒哦、喔！天哪，换你了，换你了，好难哦、喔！雨儿来一个，我压轴，压轴啊，压轴，哎呀，我从来没有在楼梯的扶手上面用屁股滑下来。是有的要举手，有哎，有的要举手，有的要举手，不要打自己，打死我啊！这个很好玩哦，这个很帅、欸，你一定要帅啊！我是滑在学校，在学校一定要滑一下，超帅。你是滑完然后就要水泥的最好滑，我滑完之后就往地上坐下去。我们是不是在教坏前面的那个朋友？大家不要模仿，不要学。啊，好可怕！我从来都不敢哎、欸。要学这个很帅，超帅的，我会去学。现在学会不会太晚了？注意安全，这现在摔骨头会受伤。下次拍一个外景，他就滑。好难啊，太难了。拍一个外景。你从来没怎么样？我从来没有喝醉尿过床。啊，你是喝醉还是尿床？喝醉尿床。喝醉尿床。喝醉又尿床。喝醉尿床。我没有。我没有啊。怎么会有这很难呢、欸？代劳。香。这很难呢、欸，喝醉尿床很难呢、欸，这件事情很难。你醉嘛，你就不会起来上厕所。不会啊，你为什么不直接说我从来没有尿床？对，好像比较容易中。大家就会傻傻的也意外你了，我真的想不到哎、欸，好难、喔。你有想到吗？而且刚刚很多人不喝酒。哎、欸，对啊，你想到了没？你先，应该可以。哎呦，来，好，来咯好嘞，快来，有秘密吗？要
从来没有，是不是？对啦，你是还搞不清，我已经玩两轮了，你洗的。我有很多 OS 啊，我也不知道能不能讲。我刚刚就讲那样的，那种尺度都可以的。我好后悔哦，我希望可以回到刚刚那个，不要举手。我从来都没有想过我会举手。对，有没有？没有的话就 pass 掉了。没有的话，我们要听下一首歌了。我从来都没有唱过一百个太阳月亮。啊！打打打打打！谁唱过自己举手？罚你去唱。去。好啦，接下来不打你就直接去唱。哎，这个 Q 厉害，这个 Q 厉害。一百个太阳月亮，严艺来有请。掌声鼓励。谁感伤？若我不曾为谁疯狂，若世界不再有希望，爱要如何理直气壮？是否拥有了更多故事，我们能进化变得更强？分享了所有装死大方，来吧，许下愿望。我想到了，怎样？姐，给你30秒，快点、喔！我从来没有在外面的时候裤子破掉过。在外面的时候，就是胯下裤子破掉，很常破啊，对不对？一天到晚在破啊，就脚一张开就破了。你有纸裤破吗？没有吧？脚一张开就破了。就在外面再走一走，或者是外裤，或者是要拿什么东西一蹲，然后就破掉。我还真的没有哎、欸，我好像也没有哎、欸。裤子品质比较差。可是我， yeah. 可是我没有破外面裤子，你破里面内裤。我破内裤。就我刚才问外裤还是内裤啊？我以为破外裤。
然后结果去厕所看一下，哎、欸，是破内裤，蛮有趣的，还有破外裤，内裤看不到可以回家，不是破掉会有那种。对啊，撕裂声，所以我那当下的时候，我以为我是破外面裤子，然后赶快冲去厕所，结果裤子一亮一看，哎、欸，是破内裤哎，还好就穿回去，回家这样子啊。对啊，小糗事啊。好啦，还没有，我只能说，还好我们玩这个游戏的时候，那个来宾不在，不然我们完全没有形象。有够丢脸，对，你像那个 international 的 international 的来宾，给他们听到这个不知道怎么想，哇哇靠，在那个拉到裤子上面，可以吗？屁股怎样拉到裤子上面不行是不是？先不要先不要，没有，那真的是意外 ，OK 啦，好啦，我们拉裤子上就很可怜啊，一直被取笑。好了，今天来宾可厉害了，厉害，真的厉害了，我们也这是来六的。对，哦，今天这么还没有全来哦，简单的介绍一下，对，这样好吗？我们不简单介绍，我们刚刚已经卖太多关子，他们已经快疯了，不如直接等五分钟回来。对，哦，没问题，来了个铁团，五分钟之后都是正，就知道是谁了。